打鼾的影响，年轻人也不例外。打鼾的隐患也适用于年轻人。打鼾听起来可能只是夜间的烦恼，但研究表明，它可能表明潜在的健康风险。如果您曾在夜间因为锯木头而催促您的伴侣，或者您自己也曾被催促，请继续阅读以了解为什么这可能不仅仅是一种干扰。在阿姆斯特丹举行的欧洲心脏病学会大会上发表的研究表明，打鼾，尤其是在50岁之前，可能会增加晚年出现严重健康问题的风险。这些可能包括中风或心律失常等严重疾病，主要是因为打鼾会导致血氧水平暂时降低。科学家们敦促谨慎解释这些发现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并非每个打鼾的人都需要紧急医疗护理。当打鼾伴有其他睡眠障碍症状时，例如与过去几年相比，醒来时始终感觉不那么精神焕发，或者发现开车时很难保持清醒，就应该引起关注。有趣的是，打鼾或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，如果体重指数也增加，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往往会增加。打鼾的原因是什么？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打鼾呢？当我们睡觉时，我们的肌肉放松，包括喉咙的肌肉。对于某些人来说，这会导致熟悉的鼾声。然而，当喉咙肌肉过度放松时，就会限制呼吸。这种情况被称为睡眠呼吸暂停。受影响的人甚至可能会暂时停止呼吸。心脏健康与睡眠。该研究的一个重要方面是睡眠呼吸暂停与心律失常之间的联系。研究人员表示，这种疾病会导致心脏跳动不规则且快速，这不仅会引起胸痛等不适，还会导致小血栓形成，并可能迁移到大脑。那么，睡眠呼吸暂停是如何造成的呢？主要有2种理论。一是睡眠呼吸暂停发作时氧气水平降低，会引发心律失常。另一种理论认为，身体在封闭的上呼吸道中呼吸时会产生压力，导致心律失常。更大的图景，尽管这项研究似乎很紧迫，但医学界的许多人尚未完全接受打鼾与心脏问题之间的联系。科学家指出，心脏专家并不总是评估患者的睡眠模式，可能忽视了睡眠相关问题对心脏健康的影响。一个重要的担忧是人们错误地认为这些问题只困扰老年人。研究人员也强调了关注年轻人睡眠障碍的重要性，及早发现它可能意味着以后可以进行更直接、侵入性更小的治疗。在我们越来越意识到睡眠重要性的世界中，了解简单打鼾的深层含义，可能是改善心脏健康和整体福祉的关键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啦。